我们常常在基本电学里面听到电压这两个字，电压有很多相关的名词，这次就一起来跟各位做一个统整的介绍。我们先从电压升跟电压降这两个名词开始看起来。那请注意右下角，我们会以高速公路的车流来思考这个问题。我们先看一下，电流就是电荷的移动。当电池提供一个能量把电荷推过去的时候，电荷就会像车流一样往左边去推动。可是这一条导线它是断线的，因此呢，电荷被挡在左边的时候，就全部会聚集在一起，这边就是塞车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塞车的地方就会有压力的存在。那这个地方我们就会把它称为是电压降。外面的压力有10伏特，挡在左边的电压降就是有10伏特这么多。如果现在电路是一个通路的时候呢，电池它就会利用它的力量把电荷推出去，而形成一个通路，这样子就是一个电流的流动。现在呢，当电路里面出现阻力的，比如说这边有一颗石头，电池还是一样把电荷给推出去，但是呢，因为有阻力的存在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就会稍微卡住了。你想象一下，在高速公路上面，路上忽然有一台车抛锚了，其他的车是不是都要绕道呢？那在这个部分的话，电压降就会是等于10伏特，因为所有的压力都会卡在这个地方。当然，车子还是会想办法离开，然后回到原点。在这个部分，你就会发现到电流会变小。如果现在的阻力越多，比如说现在高速公路上面卡了很多台车子，我们一开始冲出去的电荷在这边遇到塞车，还是会先停下来。那这边的压力呢，就是所谓的电压降，还是会有10伏特这么大。之后车子还是会经过其他的道路，慢慢的走回去。那你会看到，这个时候呢，电流的速度就会变得更低了。如果现在整条高速公路在不同的位置有不同塞车点的时候，你就会看到这个电荷会首先在这个地方先停一下。那因为这个地方的阻力比较大，所以这边的电压降会比较大一点。之后好不容易通过了，停在这个地方，因为它的阻力比较小，所以它的电压降就会比较小一点。然后呢，就慢慢的流回去原点的地方。塞车点越大，大家的压力就会越大；塞车点越小，大家压力就会比较小一点。但是呢，整体的压力还是一样的。我们看一下参考点跟电位的观念。我们可以以瀑布的水位来思考这个问题。这是一张相片，很明显可以看得到人在下面，非常的小。上面是水位最高的位置，下面是水位最低的位置。我们习惯上会把最低的地方设定为参考点，我们就会假设它是为0。接下来我们就在左边的地方，根据参考点为起点开始设计0米、10米跟20米。在10米的地方，我假定为 B 点；在20米的地方，假定为 A 点。在这个基础之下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看水位的问题。A 点的水位就是20米 ，B 点的水位就是10米。你就可以看得到，水位呢是以最低点来当做基准的。它们之间的水位差就是20减掉10，等于是10米。以相同的概念，我们推广到电位这个地方来看一下。右边的电池最高点就是高电位，最低点就是零电位。我们会把最低点设定为参考点，阻碍比较小的地方呢，我们设定为4伏特的电位；阻碍比较大的地方，设定为10伏特的电位。这两点的电位，它们的电位差就是等于6伏特。参考点是可以随意指定的。以这个电路来讲的话，右边是电池，左边是元件，也就是所谓的负载。参考点我可以指定这里，它就是0伏特，我也可以指定下面这里，它就是0伏特，这都是可以自由指定的哦。单向三线制的中性线到底是怎么定义出来的？如果现在我把中性线定义在最上面那一条，剩下2条就是火线。第二种选项，如果我把中性点设定在中间那一条线，那么外面那2条线就是火线了，这是最常使用的方式。第三种选项，我把最低那个点设定为中性线，剩下那2条线就是火线了。在这边，我们已经从刚才的范例知道左边的电位是0伏特、4伏特跟10伏特。现在呢，我假定这个点为参考点，这个4伏特它就会被我设定为0伏特，因此呢，其他的量就要跟着它去做调整咯。
它就会变成是这个样子，上面是6伏特，下面是负4伏特，它们之间的电位差是没有改变的。下一种状况，如果现在我把参考点设定在10伏特的位置，那么现在它就变成是0伏特咯。所以下面的话呢，就是会有负6伏特跟负10伏特，然而它们之间的电位差还是没有改变的。我们再看一下一个比较有趣的问题，电线上的小鸟为什么不会被电死呢？那是因为小鸟呢，它站的是在同一条的输电线上面。以这张图来讲的话，它站的这一条线呢，虽然说有很高的电压11400伏特，可是它的右脚是11400伏特，它的左脚也是11400伏特，所以它们两只脚之间的电位差会是等于多少呢？就是等于0。那既然没有电位差，那就没有电流流过去了，所以小鸟是安然无事的。我们看第二个状况，如果这个鸟呢，它的脚够长，踩到另外一条线去了，右脚跟左脚的电位差呢是11400伏特，结果它就会被电死咯。我们跟各位做一个小结，电压升、电压降可以使用高速公路的车流来思考，什么地方塞住，什么地方的电压降就会比较大。电位跟电位差可以使用瀑布的观念来思考，